来，我们一起来看我们今天的圣经。圣经记载是在旧约出埃及记第34章28到30节。这边来读，请大家一起来看出埃及记34章第28节。摩西在耶和华那里40昼夜，也不吃饭，也不喝水。耶和华将这约的话，就是10条诫，写在2块板上。摩西手里拿着2块法板，下西纳山的时候，不知道自己的面皮因耶和华和他说话就发了光。亚伦和以色列众人看见摩西的面皮发光，就怕挨近他。以上，这时候我们请吴夫人牧师来为我们证道，那题目是圣灵的内住，生命改变的媒介。谢谢。亲爱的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愿上帝的恩典与我们同在。我要邀请大家，虽然今天气象报告是最高温度好像是27度的样子，但是早上过来到我们这里的时候，大家仍然会感受到冬天的寒冷。因此我要邀请跟要求大家，如果你可以的话，你愿意的话，请你跟你旁边的人，跟你左右的人，跟他顶个头问安，然后跟他握手，握到你的手热起来为止。如果你觉得你的手还是冰的，如果你觉得你旁边的人的手还是冰的，请你跟他握手，握到让你的手暖起来为止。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上帝，我们相信你是让我们温暖的神，你是与我们同在的神。主，求主你与我们同在，让我们真实的听见在今天早上你要对我们所说的话语。我们在这里献上感谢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有一位宣教师去到非洲。非洲有非常多的部落，每个部落的语言也不太一样。后来这位宣教师跟他所服侍的那个部落建立感情之后，他就发现，他就向上帝祷告说，我要翻译圣经，用他们的语言。他学了他们语言之后，他要翻译圣经，让他们知道上帝的话。那有一天他翻译翻译翻到一个字的时候，他遇到瓶颈了。原来在当地的语言里面，在这个部落语言里面没有信心这个字。但是呢，很遗憾的是，在圣经里面非常多次出现信心。那怎么办呢？他就非常苦恼。有一天下午，他正在烦恼这件事情的时候，有一位当地的土著在非常炎热的天气当中，就走进他住的屋子里面，并且他已经跟他很熟了，所以他就躺进那个屋内唯一一张很舒服的躺椅，然后就躺着很放松的两手就躺坐在那个椅子上。然后这位宣教师一看到这种情景，他就好像灵光乍现一样说，哦，原来这就是信心。于是他翻译圣经的时候，就把那个部落语言里面的躺坐就翻成圣经里面每一次出现的信心。亲爱的弟兄姐妹，在现在我们紧张忙碌的生活里面，我们常会被那些看起来会毁灭我们邪恶的力量所惊吓，因此我们经常在担忧中。我们会担心，我们如果学生的话就担心课业，我们会担心工作，更会为我们的家人在这个渐渐复杂的社会当中环境所担忧。
我们也会担忧自己年纪越来越大，或许会有健康的问题，我们会担心大环境经济状况不好，物价高涨，甚至我们会为台湾前途来担心。因此我们会祷告，我们会读圣经，我们会找医生，我们或许甚至有人会靠药物帮助我们安眠。为了提升工作能力、人际关系，我们去参加研习或者是读非常多的书。但我们做这些努力其实只是为了什么？为了让我们的心可以平安。可是到最后我们却发现，在这个世界上这所有的策略好像没有一个是长久有效的。事实上上帝早已应许我们，耶稣就这样说，约翰福音14:16-17，我们一起来读这段经节，一起来读。我要求父，父就另外赐给你们一位保惠师，叫他永远与你们同在，就是真理的圣灵，乃是人不能接受的，因为不见他也不认识他，你们却认识他，因他常与你们同在，也要在你们里面。哦，这段经节很有趣。我不晓得大家，或许有人比较晚来，或许有人比较早来，有看到我们带领诗的潘长老，他站上来领诗的时候，他身边有一位孙女就跟在他旁边了，很乖，都从头到尾都不出声。如果刚刚有在这边现场看到的人就知道，他的孙女很乖，他就站在他阿公的旁边。或许他不太知道阿公在做什么，只知道阿公好像在唱歌，带大家一起唱歌。但是他却知道他待在他阿公的旁边最怎么样，最安全啊。这个就是保惠师的意思，因为保惠师原文的意思就是在身旁的那一位，原文的意思哦。所以如果就是我们人很特别的，我们人很特别的是我们会知道谁那么尽力的保护我，甚至有时候只会叫阿公阿公，也不知道阿公的意义，了解我意思吗？只知道他是这么爱我，这么保护我的人，甚至我们说不出口。其实就是圣经里面这位保惠师的意义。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其实圣经正在告诉我们这件事情，当我们跟我们得到救赎，主耶稣的救赎有一个很特别的意义，对我们每个人是他会触动我们的心。我们会担忧这个世界上的许多事，但是呢，是的，没有错，我们担心，但是上帝会赐下保惠师，让我们清楚的感受到原来天父是爱我的。这个就是圣灵，这个就是圣灵。所以如果我们刚刚有见证到这件事情，我们就知道保惠师的意义。亲爱的弟兄姐妹，这何等奇妙，那位无所不在的主用一种很奥秘的方式与我们同在，他保护我们，我们甚至说不太出来他是什么，在我们还没有太了解的时候说不太出来，但是当我们更认识他，邀请圣灵内住在我们生命中，他就会带给我们的生命全然的改变。他会让我们有忧虑的时候他就转成喜乐，有烦恼的时候变成交托，他会让我们充满信心，就好像躺坐在那个椅子上，那个安心的放松的状况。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信心是一把躺椅，让我们全然放松，而圣灵
宝会师的内住，就成为我们生命里面这个转变，这个媒介，它让我们可以有一个生命中的放松跟信靠。而要怎么找到它呢？要怎么找到它内住在我们里面的证据呢？主耶稣就这样说，约翰福音15:4，我们来读一下这段经节：你们要藏在我里面，我也藏在你们里面。枝子若不藏在葡萄树上，自己就不能结果子。你们若不藏在我里面，也是如此。耶稣用一个很特别，在巴勒斯坦当地非常常见的那个葡萄树跟枝子的这样的比喻，其实正在告诉我们每个人，当人我们要寻求圣灵的改变，首先最要紧的是与他连结，与他有很亲密往来的关系。而这要怎么做呢？在圣经里面，出埃及记34:28，我们今天读到的经节的第一节就这样告诉我们：摩西在耶和华那里40昼夜也不吃饭也不喝水，耶和华将这约的话，就是10条诫，写在2块板上。这段经文或许会让我们觉得，人如果要跟上帝有很亲密的往来，如果没有经过很饥渴的40昼夜，人好像没有办法领受上帝的话，与上帝立约，与他有亲密的来往，是吗？2003年，有一位美国的魔术师叫做大卫·布莱恩，他把自己放到一个长2.1公尺、宽0.9公尺的一个玻璃盒、玻璃箱里面，透明箱里面，然后用起重机就吊到那个英国伦敦泰晤士河畔伦敦塔桥旁边的12.5公尺的高空。你知道大卫·布莱恩这个人做什么事吗？他把自己关在那上面，然后呢，不吃任何食物，过了44天。其中他只依靠2根管子过活，一个管子是水，另外一个管子是排尿。大卫·布莱恩这位魔术师这样的行动惹来许多的争议，有些人认为这根本不是魔术，这是魔术吗？这应该是极限大考验吧，或者是人的生存秀。我想我们如果有机会今天上网去看，搞不好还是看得到他这样的一个历程。而他的行动却让我想起，在早期教会有一群旷野教父，有一位人称叫做石柱西门的圣人，当他读了耶稣山上宝训之后，他向上帝祷告：主啊，求你让我找到一条幸福的路。于是后来他就开始离群独居，当他开始离群独居的时候，很多人反而跑去向他求取智慧，以致到最后面，上帝既然带他盖起那个高出地面的石柱，这个石柱就神学家或历史学家来看，好像高达最高好有人盖到将近50英尺那么高。而这位石柱西门，他在石柱上独居超过37年。亲爱的弟兄姐妹，要离群独居不吃不喝才能够跟上帝亲近吗？其实用另外一个方式，对于现代的我们来讲，我们其实现在手机非常方便，现在手机我们 随便一滑就可以滑开，滑开手机最主要要做什么？其实我们随时随地都会有人传讯息给我，
我们，对不对？我们滑开手机要做什么？要知道别人的讯息。而这个世界的我们这些人，他其实是透过这样以为他在滑手机跟上帝连结了。了解我意思吗？这些人做的事情是这件事情，他觉得我要不吃不喝，他觉得我要离开人群，他觉得我要住在石柱上，越高才会越神圣，真的吗？对于现代社会的我们，我们好像在很多事物的表面滑来滑去，我们不只在手机滑来滑去而已啊，我们也在很多事情上面滑来滑去，而就好像滑手机一样，我们透过手机，我们想要得到什么？我们从资讯、从媒体、从朋友身上去寻找幸福。很多人告诉我们，透过这样告诉我们说，你要追求什么？你要害怕什么？你要拥有什么才能够得到真正的快乐？但是当我们越去听这些声音，却发现我们越不认识自己以及自己的上帝。灵修大师 Morton 就这么认为，他说上帝爱我们，其实最简单爱我们的方式，就是要我们学着真正的活着而已。我们或许会觉得很奇怪，为什么我们没有活着？我们不是在呼吸吗？而这个 Morton 他说，他要我们，上帝要我们具有更大的关怀、受苦、谅解、同情、幽默、快乐，去欣赏生命中美好事物的人。1845年，梭罗他隐居到湖畔，为要逃离摩登，当时候叫做摩登的社会啊，社会生活。他认为他在他的书中《湖滨散记》里面写，那些生活好像梦游。而梭罗在《湖滨散记》里面这样写说，清醒就是活着，我还没有遇到一个清醒的人。简单的说，这是一个很讽刺的话，他说清醒就是真正人活着，但是不好意思，我还没有遇到一个很清醒的人。来，你看看旁边，看有没有做梦了，而梭罗的这一段话在告诉我们什么事情？他在告诉我们说，其实有一个很简单的因素，就是这其实就是，亲爱的弟兄姐妹，我认为这就是圣灵内住在我们生命每个人的意义是什么。我们要学着清醒过来，好在上帝面前真正的活着。清醒过来，我知道我的上帝他在跟我立约。清醒过来，我知道就好像摩西来到西奈山上，他跟上帝面对面亲密的说话。而要怎么做呢？就是与神坠入爱河。我想过去很少人用这样的话语在告诉我们，事实上在圣经里面，耶稣老早就告诉我们要做这件事情。约翰福音15:9-10，我们一起来读这段经节。我爱你们，正如父爱我一样，你们要常在我的爱里。你们若遵守我的命令，就常在我的爱里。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有听到上帝爱我们这件事，我们老早就知道，但是往往我们把它放到旁边。上帝一直等着要来爱你跟我，他赐下圣灵保惠师，为要得着我们，与我们同在，成为让我们警醒、让我们活着清醒的那位。他早就计划好要与我们相约，也要我们与他相约。当我们想到我们的身体是神的居所，这奥秘的关系，我们就应该更感到欢喜。
并且更专注在与神的关系上。当这个石柱西门后来慢慢出名成名之后，后来有很多人就跟着他的脚中，就去到旷野。那是在主前主后四世纪到五世纪的这个历程当中，那这一群人后来有人称他们叫做旷野教父或者是教母，因为他们其中也有女性。那他们是一群无名的隐居者，因此有人曾经跑去问一位隐士说，你为什么要隐居在这个地方？这个隐士没有答任何，起先没有说任何话，他只是把那个水倒进一个瓶子，水瓶里面。那我们知道以前的水不像我们现在水龙头打开，以前的水倒进去之后，那个里面是浑浊的，非常浑浊的，那个沙就在里面。然后过了一阵子之后，那些沙土会沉下去，然后这个隐士才跟这个人说，一开始水就像住在人群社会中的人，这个世界很混乱，它会打乱我们的心，使人看不见自己的罪。如果你愿意来到旷野，就会像沉下去沙土的水，清楚看见自己的罪。亲爱的弟兄姐妹，或许现在我们不会走到旷野去寻求上帝，去寻求自己，但我们要学着每日单独会主，其实就在这个地方的意义。单独会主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就是我们学着跟上帝面对面，所以那不只是读圣经而已，是读上帝的话，懂我意思吗？那不只是圣经而已，那是读我的上帝的话。我们透过单独会主，其实某一部分是在经历我要找一个旷野跟主面对面，而透过读经，透过跟上帝的祷告，不用太久，但是我们却能够像进入旷野一样，跟主真实的相连，跟上帝陷入爱河，透过他的话语经历他的爱，他会让我们真实的活着，活得更有信心与盼望。他会让我们在这个世界，就我们所活的这个世界，发出特别的亮光，就好像摩西在山上单独与上帝会主之后，他下山的情景。我们读到出埃及记34:29，这也是我们今天主要的第二节的经节。我们来读一下这个经节哈。摩西手里拿着两块法板下西乃山的时候，不知道自己的面皮因耶和华和他说话就发了光。借圣灵帮助我们，让我们跟上帝连结，而圣灵就会很自然而然的在我们生命当中促成我们生命里面很特别的景象。圣灵就是造成我们生命改变主要的推动者，如果不是圣灵，摩西面上的光不会显现。而他不只以神的形象创造我们，而是让我们成为一个新造的人。他在我们身上做什么事，使我们能够向这个世界发光呢？首先，他给了我们是属神的证据。所以我们来读罗马书8:1-2，如今那些在基督耶稣里的就不定罪了，因为是生命圣灵的律在基督耶稣里释放的我，使我脱离罪和死的律了。罪和死捆绑我们生命当中主要的面向，
我们犯罪离开上帝，我们终究会遇到死。而圣灵在告诉我们一件事情，是透过他在耶稣基督里释放了我们。因此也因为这样，我们可以跟上帝建立那个很特殊的关系。接下去罗马书第八章的十四节到十五节就在告诉我们这件事情，凡被神的灵引导的都是神的儿子，你们所说的不是奴仆的心仍旧害怕，所说的乃是儿子的心，因此我们呼叫阿爸父。就好像那个我刚刚所讲的潘长老跟他的孙子的事情，或许我们有时候不太知道我们口中喊出的是什么，但是圣灵帮助我们透过这样跟我们在天上的父亲说，主啊，阿爸父啊，你真是我的父亲。而这样的感动，这样的事情正在告诉我们一件事情，为什么我们要抓住他？因为我们知道这世上无论敌对势力有多凶猛的攻击，那位我们在天上的父将会永远与我们同在。而圣灵是什么？圣灵也是老师，他会开我们的心，让我们明白所有我们需要知道的真理跟他的旨意。约翰福音十六章十三节，我们一起来读看看，只等真理的圣灵来了，他要引导你们明白一切的真理，因为他不是凭自己说的，乃是把他所听见的都说出来，并要把将来的事。所以圣灵是老师，圣灵也不仅仅帮助我们明了上帝的真理，他甚至也引领我们做生活上的抉择。他带领我们说你要往前去。我们来读使徒行传的第十三章第二节，他们侍奉主进食的时候，圣灵说要为我分派巴拿巴和扫罗去做我招他们所做的工。很特别的是，圣灵居然就这样差遣了保罗跟巴拿巴去行上帝要他们做的事情。但是呢，圣灵好像有时候也会阻挡我们哦。使徒行传十六章第六节，圣灵既然禁止他们在亚细亚讲道，他们就经过佛里加、加拉太一带地方。到底圣灵是怎么样跟他们讲说 stop， 不要再去了？到底圣灵是怎么样说去吧？其实圣经并没有那么明显的去凸显出来，但是这周在告诉我们一件事情，我们要依靠，基督徒要依靠圣灵来过活。当圣灵动工，他会赐给我们想象不到的平安、喜乐与盼望。罗马书15章的第十三节，但愿使人有盼望的神因信将诸般的喜乐平安充满你们的心，使你们借着圣灵的能力大有盼望。但是当我们失败，我们犯罪，就好像大卫一样，他离开上帝的时候，上帝也应许我们他会亲手扶起我们，他要救助我们。诗篇的第37篇第24节，他虽失脚也不至全身扑倒，因为耶和华用手搀扶他。我们要知道我们生命有时候会离开，我们会跌倒，但上帝大有能力，他会赐给我们
超过我们所求所想。以弗所书第三章二十节，神能照着运行在我们心里的大地，充充足足地成就一切，超过我们所求所想。最后，圣灵让我们有能力可以过一个敬虔的生活，而这个敬虔的生活或许会让人害怕挨近我们。怎么样挨近？我们看读到出埃及记三十四章三十节，亚伦和以色列众人看见摩西的面皮发光，就怕挨近他。为什么世人会觉得当摩西与主会面之后下山，为什么别人会怕挨近他呢？原因很简单，是因为当上帝的灵与我们同在，我们有能力去成就圣洁的果子。加拉太书五章二十二节到二十三节再告诉我们这件事情，圣灵所结的果子就是仁爱、喜乐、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实、温柔、节制。这样的事没有律法禁止，但是这样的事有时候也会让人不敢接近。了解我意思吗？这样的事也有可能会让人不敢接近。因此更要紧的是，圣灵更差遣我们，有机会的时候，甚至是被捆绑的时候，圣灵差遣我们，让我们有智慧大胆的向人去做见证。马太福音第十章二十节，因为不是你们自己说的，乃是你们的父的灵在你们里面说的。这段话的根源前面是主耶稣在讲，在教训他的门徒，他让他的门徒知道，即使你们被捆绑，但也不要害怕；即使被绑到那个宫廷上，也不要害怕，不要害怕，就尽力的在那边用上帝的灵跟智慧来说吧。而这不是你们说的，是你们父的灵在你们里面说的。亲爱的弟兄姐妹，这就是上帝圣灵与我们同在要告诉我们所做的工具，而这些所行的事情帮助我们。而更要紧的是，圣灵也知道我们的软弱，他会激励我们祷告。如果我们有所不足，我们话语有所不足，我们生命有所不足，了解父神的圣灵会直接到宝座前，精确告诉父神我们所需要的事情。最后我们读到一段经节，是罗马书第八章二十七节，况且我们的软弱有圣灵帮助，我们本不晓得当怎么样祷告，只是圣灵亲自用说不出来的叹息替我们祷告，鉴察人心的晓得圣灵的意思，因为圣灵照着神的旨意替圣徒祈求。亲爱的弟兄姐妹，有时候我们不知道怎么祷告，甚至我们只会叹息，我们话语说不出来，甚至我们只会呼一口气，但我们深知圣灵保惠师会帮我们说话，圣灵保惠师会帮我们说话。因此从今天我们可以从上帝的话语里面，我们学到两件事情。第一件事情，圣灵内住，让我们在上帝面前真实的活着。梭罗这位作家，他写了湖滨散记，他事实上只在这个湖畔住了两年，后来他在他的书的最后面用了一段话来做结论。
为他这一个湖滨之旅做了一个结论。他说，从一张由苹果树改造的旧桌子的干燥活动桌板里，爬出了一只又强壮又美丽的甲虫。这张桌子已经在农夫的厨房里面放了60年。甲虫从虫卵孵出来，多年前，在还没有做成这张桌子之前，虫卵已经深藏在里面。苏罗就在那个书里面，他就接着问，谁听了这样的描述，会不增强对复活与不朽生命的信仰呢？几年过去了，这些卵，虫卵就一直埋在那个层层的年轮里面。我们知道树木有 年轮、哦、里面虽然树被做成桌子，但谁又知道如此美丽又自由如飞的生命，出人意料之外的，就从一张旧桌子，不值钱又平凡的家具里面一下子跳出来，终于享受它完美生命的夏天。我们知道一只甲虫可以活多久？一个夏天而已。亲爱的弟兄姐妹，就好像这个深藏在好像看起来已经死了，甚至是已经被做成桌子的甲虫，过了60年，居然可以就从那个桌子当中就这样飞出来。圣灵就好像深藏在我们生命里面的种子，它会启动我们展开生命的篇章，好让我们在上帝面前真实的活过来。第二，圣灵的内住，它会成为改变我们生命的媒介。我想我们大部分的人大概都是坐汽车或坐机车来的，很少人坐骑脚踏车，有人骑脚踏车来我知道，早上骑脚踏车来。那汽车跟机车一定会有引擎，我们知道引擎的构造吗？引擎它是经由一个火星塞点火之后，引擎室里面的空气跟汽油燃烧爆炸之后，就产生一个动能，所以那个是最主要汽机车会驱动的主要的心脏，引擎非常重要，让汽车或是机车可以前进。如果理想的状况当中，我那个牧师不是机师啊，所以那个我只是从书上读到的而已。理想的状态当中，如果完全燃烧的话，排出的气体就不会造成空气污染，听懂我意思哈？理想状况当中，水那个空气跟汽油燃烧爆炸之后，完全燃烧就不会造成空气污染，但往往不是这样。所以我们看到路上有很多那个汽机车，有时候会排黑烟，就是这样哈。因此，现代的汽机车排气管里面都会放入一个东西，叫做触媒转换器。这个触媒转换器是用很特殊的材料所做成的，它主要的功能就是将有害的气体还原，使其成为无害的气体跟物质，进而排放到我们的生活环境中。那如果在座有那个老师，我下去之后再教我啊，我其实这是不及格，牧师只会说啊，牧师只会说。我一直觉得触媒转换器就好像摩西跟圣灵的工作。摩西当他回到人群中，亚伦跟以色列众人都派挨近他，摩西就像上帝放在以色列百姓里面那个触媒转换器。他脸上的光提醒以色列人，你们当真实面向那位与我们立约的主啊。而圣灵也在扮演这样的角色，圣灵在我们生命中，他让我们认识自己的罪，透过他
我们懂得向上帝认罪，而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的爱挽回我们，洗清我们。圣灵帮助我们认真的学习过一个得胜基督徒的生活，通过他让我们的生命转向，成长到有基督耶稣的样式，与主连接，拥有与他亲密的关系。而圣灵为什么在我们生命中做成这样的工作呢？而为什么我从来没有领受过呢？那是因为属天的活水不是自发性向我们涌流，而是我们必须要去打开一个开关。打开这个开关，圣灵才会如活水涌流在我们的心，我们的生命中。而我相信下一讲将会提到这个属天要紧的功课。愿上帝的爱触动我们，圣灵与我们同在，基督拯救大能让我们得以清醒，真实活在上帝所赐给我们的天地中。我们一起来祷告。主，我们向你恳求，因为我们知道我们实在软弱，常常无法与你亲近。主，我们在这个世界上常常有时候会觉得孤单。主，但是我们深信你所差遣的圣灵保惠师在我们身旁，会帮助我们真的聆听你要对我们所说的话，会帮助我们转向你，与你会面。主，求主你的光照亮我们，好让我们活在这个世界上向这世界发光，帮助我们，也让我们成为圣灵所结的果子，就在这个世界上。求主与我们同在，祝福临在我们所有人身上。我们在这里献上感谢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